就是因为经济不景气，所以出现了接下来的偷窃案件。虽然违法，不过其情可悯。这是新北市的一个沈太太，3个孩子同时生病，家中只靠打零工的先生赚钱根本不够用。她说每天晚上听到小朋友咳嗽不停，相当的心疼，于是跑到卖场偷了3盒价值705元的成药。不过才踏出卖场就被逮到了。法官考量她是初犯，而且是为了小朋友才会偷窃的，因此选择对她轻判。身体好了就换老幺，换老二这样，他们就这样互相传染这样。一谈到生病的孩子，沈太太就慌了。3个孩子轮流生病，咳个不停。每到半夜听到孩子的咳嗽声，当妈的就心好疼，想让孩子减轻点痛苦，却没钱买药，最后心一横。小孩子就是因为咳到晚上睡不好觉。所以我才不得已去拿龙角散说让小孩子吃一点点，看他喉咙会不会比较好。因为没钱，沈太太在卖场偷了3盒价值705元的成药。虽然事情已经过了2个月了，但一谈到偷窃行为，沈太太还是一脸紧张。被逮后直说自己很后悔，闯了大祸。做丈夫的听了，除了生气，语气也多了些无奈。我不想说了，怪我无能了。他没有跟我开口要钱啊！再怎么做，再怎么累死我也会把小孩子养大。全家只靠打零工的先生赚钱，生活过得辛苦，一家5口就住在这加盖的公寓顶楼。厨房天花板有个露天的排风口，每到下雨天就会漏水。为了孩子的病，亲凭母亲卖场偷药。念在夫人是为了孩子才行窃，且饭后具有悔意。法官判罚金2000元，社会局也派人协助处理。一个窃单看到的，竟然是一个贫穷家庭的生活无奈。年代新闻徐忠、阮晴台北报道。